说你到底有什么用啊？我一打架你就在后面看戏，打完你就搬出吃饲料就热填饱，我都破产了哥。说话，你是饿死鬼吗？我那个小弟还就吃了一点，我把兄弟到此为止。王八蛋，要看拽带你！兄弟，你真的不跟我玩了吗？我想清楚了，我想自己去练练练，看能不能混出个名堂。那这是6个保险，拿去。这拿着吧，那边人生地不熟的，加油，兄弟！哎呦啊，臭烂仔也敢来抢东跑道啊！腿都断了，还护着你那一身破烂垃圾！臭烂仔，跟你的装备说再见吧！够了没有？啊！臭小子拿命来！兄弟，你又要死我大哥！